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中国新闻。新疆喀什地区再度发生警民暴力冲突事件，受到舆论的关注。西方主流媒体法新社和路透社等都广泛报道了这一消息。对这次暴力冲突事件的报道，最早来自中共的媒体。新疆官方的天山网报道，11月16号，有9名维族人持刀袭击了新疆地区巴楚县色利布亚镇派出所，杀死2名协警，涉事的9名维族人全部被当场击毙。路透社引述世界维吾尔大会发言人迪里夏提的话说，中国媒体周日所提及的所谓暴力事件，是维族人不满政府政策抗议时受到执法人员电棍的殴打，并射杀了一名维族男子而引发的。迪里夏提对台湾中央社表示，在天安门撞车事件之后，大陆当局加重了对维族人的控制，一遇到抗议事件就开枪镇压。他说，现在还出现了不少挑衅式镇压，使维族人坐在家里都没有安全感，维族人的承受已经快到了极限，现在任何挑衅都会引起新的冲突。迪里夏提呼吁国际社会尽快采取行动，阻止中共当局向抗议示威的维族人开枪。最近广东爆发多起大规模罢工事件，劳资双方不仅没有和解，而且冲突愈演愈烈。据中国茉莉花革命网站报道，从11月7号开始罢工的东莞市石河田电子公司工人，继13号围堵警车和派出所之后，15号再次集中在大门口唱歌。警方如临大敌，出动大量防暴警察在场戒备，并有多名警察身穿防弹衣，手持长枪威吓罢工工人。彭博通讯社由于担心激怒中共而进行自我审查，并扣发有关中共高官与富商关系的调查报道的丑闻，最近被曝光。英国金融时报17号刊登报道说，彭博通讯社驻香港记者傅才德被指是泄密人。报道援引知情人士的消息说，傅才德自14号起被停职。报道还说，彭博社和傅才德本人拒绝就此发表评论。与此同时，彭博社还传出将裁掉50到100名记者与编辑。好，接下来请您收看时事新闻。